在陕北户外凉亭咋保暖？昨天晚上我们烧了一下这个壁炉，结果壁炉这上面然后裂开了2道缝子，比较长。然后我们今天和了一点草木灰，然后再加上黄泥，然后还要加一个比较重要的东西，就是这个盐。所以给这个黄泥里面和了一点那个稻草，稻草剪成小节，然后记住啊，一定要加盐，盐可以多加一点。然后给它和匀了之后，再给它灌到这个里面，把它直接糊匀。如果说下次再裂的话，就继续再和，因为我们这个壁炉它是有一个圆弧的一个造型，所以说它裂开了之后，这个缝子倒是不影响的。但这结实倒是很结实，就是这个缝隙裂开了之后不太美观，所以我们要给它都给它糊上，再给它搅匀，然后要给那个缝隙里面要塞一点。等一会儿拿个螺丝刀或者拿一个那个小的木棍，要给它把它塞进去。这是不是有点稀？不行，你太干了，你拿那个那啥，你去拿个竹片去，那外边有竹片。竹片这不是有吗？那小的呢？竹片呗。多得很，要给它弄一点，然后给它塞进去，要把那个缝隙整个给它填住。这块这一堆都是我们准备今年要烧火，然后给它引火用的，得填到那个缝隙里面。你这个棍子有点粗。这边火昨天比较旺，所以它这边裂的口子比较大，然后这一块都是一些细小的缝，等一会儿给这糊上一层就行了。你这个杆子是不是稍微有一点长？人家不都是剪成那种小节节吗？我们这个上面还有里面抹的本来就是耐火泥，但是耐火泥用完了。这边农村都是用这种草，然后加上泥给它和上之后，然后给它糊到上面的。一些柴火造的炉膛呀什么的，都是用这种。尽量给它填进去，把缝给它填住。现在把外面都已经抹匀了，然后把里面的缝隙也要给它都堵上。虽然说现在这颜色有点深，但是烧一回之后，它这个颜色就没有那么深了，就会跟其他的地方一样很浅。你把你嘴上弄的一圈黑在这儿，嘴上那个顶上是它跟那煤堆里弄的，跑到煤堆里，你看你嘴上。今天的菜系比较简单，一个洋葱炒鸡蛋。然后辣椒炒肉，青菜估计是蒜蓉的吧，莲菜、辣椒炒肉。底下酒精块着了，就可以不用管了，让它慢慢着出去。这个酒精块能烧10来分钟呢。这里面有土豆吗？有，你挖出来有大的吗？大面大的那个，我看，哎，可以，还有2个大的呢，剩下都是些小的。你都拱出来了，这儿秧子上，哎呦，这么大个，我的妈呀！看这一组，站着，哎呦，来个土豆王，在这里面那是最大的，可以，对了，对，已经分配好了。这个也大，这2个都大，然后剩下这个其实也不算小，这2个。我刚下去观察了一下，啊，这些啊，1/3吧。1/3啊。其实我们努力就差不多了，再有个40-50车。就天天拉那个，把这老头儿哎累的，我跟你说晚上睡觉那筋点死了，人家打呼噜咋打？都是打呼噜吧，他打呼噜。连鸡叫带吐泡泡，我跟你说，跟那大金鱼一样。他是咋的？哎呀，他自己还笑呢。你说，哎，你说你这是打呼噜？我要一叫他，我说你打呼噜了，我还没睡着呢。说的，我一推他，哎，你干啥？你推我？我说的你打呼噜了，我还没睡着呢，打什么呼噜？睡眠不好。你睡眠不好，还连吐泡泡在那啥呢？你咋不说让我也变成个泡泡机算？哎呀，这灰！外面的木头上那一大片，100只估计的都得有。好，我晚上把这个壁炉给点着了，暖和得很，超级美。一进来之后，温度跟外面简直差了不止3、4度，这都不敢离得太近，整个温度太高了。看看这火塘，美得很，贼拉暖和，哎呀，真暖和。不错不错，美的很。
等明后天我就把它两边都给它封上。这里面你敢从早上开始敢点到晚上，我跟你说这里面蒸笼一样。不错。然后再在这儿做个饭，我跟你说这里热得很。这样就好了，不冒烟了。刚刚柴火有点潮，所以一直在冒烟。对，这就着起来了，你看。不错不错，哇，美得很。贼棒！这个炉子做的太对了，要不然冬天这里面太冷。对啊。壁炉点着了，一会儿我们坐到这里面烤个红薯。等一会儿可以拿那个大一点的木方子把这块，因为我是想让它先着起来嘛，大一点的，然后再给它填上。一个我估计能烧个把钟头。看这个木头湿，看这个弄完了之后，看它竟然在冒泡，暖和。